仅以此片，献给200年前，在湘黔川边界发生的黔家苗民大起义中的民族英雄。龙灯叔，蚩尤祖神就要显灵脱生了。十三宝为咱苗人先起誓的，任他为王，你思虑的怎么样？我年纪大了，按你和各寨首领心思去做。那好，岳父大人，既然老天使蚩尤大神脱生我们家，你当为苗王。再说，各寨首领属你辈分最高。在蚩尤祖神脱生的时候，你抢先一步，也不会有不认你之理啊！放肆！我能去抢王，有头脑的东西。朝廷的官兵也难打呀。天将苗王蚩尤脱生，快来号令我苗人！快来号令我苗人！蚩尤祖神显灵，亮松明灯。杀官兵，祭众生，收回苗地，享太平，苗王就降临了。我来了。苍天所见，官府多田，逼我民反，蚩尤祖神显灵，托我十三宝为王，小的我要约湘黔川三界寨民为君，托祖神保佑，抗清府，除流官，夺回田地，报平安，救苦救难。
救苦救难，苗王降生喽！抗清苦，除流官，夺回田地，保平安。苍天有道，蚩尤显灵，始王出世，众人为臣，生死不渝，黑猫为证，汝当迈克，万代沉沦。汝当迈克，万代沉沦。各路首领，饮血盟誓！饮血盟誓！毛有眼，天有灵，我等兄弟生死同命，饮血为盟。为人站着生，做鬼腰不弯。为人站着生，做鬼腰不弯。狮王接刀。狮王号令，各寨火速结兵屯粮，备齐刀枪剑戈，随时听令。黔州是兵家必争之地，拿下黔州，咱们东西两路可以连成一线。不过事关重大，还需三思。先动手为强，一旦走漏风声，对起事就很不利。龙腾叔，你另有主意？没有，我想知道有无必胜把握，听狮王号令吧。说吧，怎么攻打？再过五天，就是正月十五，正逢大吉，又是知府宋如春六十大寿，正好我们也去凑个热闹。就在这一天，击鼓为令，赶场起事。白月哥，你说说攻城安排吧。大家看，这是黔州城地图，这是东门，那是南门。阿爸，你和三个哥哥总说我腿不好，可我什么都能干。武功也不差呀，是很能干，要不我就吃不到这么新鲜的鱼了。我和哥哥们要去打黔州了，我不在，你能按我说的去做吗？我知道妈妈死得早，你们疼我。阿爸，带我去吧，别把我留下。不行，万一出事。阿爸，我长大了，能帮你，带我去吧。阿爷在屋里吗？哦，龙灯说坐。小四儿怎么了？龙灯叔公，他们都嫌我打黔州，又把我一个人留下。小孩子别理他，坐。听英懂事，比我们老关强多了，就应了他，跟我吧。叔公，我一定争口气。八爷，孩子他妈去世多年了，你怎么没有去找找文英？你们从小相好，他可一直对你有心思啊。怎么说呢？自从他男人死了以后，我就一直没见着他。听说他在山外面。哎，等打完仗再说吧。也好。哎，过去一直是听老人的，这回我给你们做主。要真有那么一天，我们俩得好好感谢你。龙灯说，你来有事吗？我原来想，你熟读兵书，有勇有谋，理应当王。可今天我看你诚心帮十三宝，倒也热了我的心肠。不过十三宝他……三宝最先起事，又勇猛过人，各寨都服他。我哪有不帮他之理？你从心里认他？
赢了，抬他上金銮殿；败了，陪他同上断头台。好好，八月，我立即回寨准备。听从十王号令，咱们前州城见。好。先吧，这还差不多。来，喝酒去啊！父亲，他们进城了，各路人马都按谋划的准备好了，十王也到了南门外。你和天班的人都安排好了？安排好了。那你去吧，记住，你们先动手，官兵一上钩就吞了他们，马上击鼓发令。是，耳听礼，遵命。嗯，父亲，我呢？别急，听雨。你马上到十王那儿去，他是个急性子，我怕他不到时候就闯南门。等等，千万不可大意。父亲，我是你的二儿子，不是傻瓜。听雨。我可以进城了吧？去吧，记住，等我的冲天炮也好，万万不可冒失。是。听应，你的事等打完了仗。阿爸，你想哪儿去了？我不过是看三哥、石面妹他们总那么亲热。其实做个男人以天下为己任，不可儿女情长，这不是你常说的吗？听应，第一次打仗一定要多加小心，记住不要逞能。记住了，阿爸。别忘了，我还得给你娶媳妇呢。阿爸。你们先来了。哦，龙腾叔，怎么样，这东门全靠你了。放心吧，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号令了。龙腾叔公，我也准备好了，你下令吧。好，按我们计划好的，我先进城了。好。今日是大人六十大寿，今年又是皇上登基六十周年，双喜临门呐。有狮子看吗？有，大人。啊，来给大人拜寿。廖竹叶带人去戏园子。好，小心点。注意右边。丹阳库前停不住人，怎么办？啊！快，快去找人耍扁担弓。走。你快看呐！大人，北门外两股苗子抢粮打起来了。是送皇粮的吧？好像是，卑职带人把皇粮接进来。小心从事。去看看，如果城外交上手。马上给我信号。没弄错，小人以身家性命担保。那好，你带人去一趟。好。哎，要活口。是。谢谢，谢谢。就是他，
快把他抓起来，快！快！击鼓通告。出事了！怎么出事了？快跟我来，快点，快快，嘿，快抓住他！快给八爷叔报信去！你快去，往哪儿跑？嘿，嘿。信号，造反了！苗子造反了！什么？快通告江巡检回来，马上关城门！快关城门！关城门！苗子造反了！快！快点！快！上！上！上！没事，快！弟兄们，快跟我去弹药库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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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姐，你快走！站住！跟上来，这边是是是。哎哎哎哎哎！哎，哎，多谢小姐相救，日后重谢。小姐，我成了小姐了。快，在这儿呢。哎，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干什么？杀你！哎，我没闹事儿。瞧你就不是个好东西。天一哥，天一哥你在哪儿？主任，快来救命！你他妈，你他妈干什么？我来了。小姐，我是什么小姐呀？啊，我是唱戏的，男人扮女人，这叫昆角。哎，女英雄，你的武功好厉害呀，能传给我吗？嗯，现在不行，等我们打下前州吧。太好了，哎，等等，我跟你去吧。只要不怕死就行。我不怕死。走。撞城门，我带领云推队登城。是阿爸，跟我来。龙龙师傅，我去。不行，太危险，你留在这儿压阵，千万不准向前。上，走。报幕说撞城门，上。城门，宋大人有令，不见他的手谕，不开门。大胆！没看见巡抚大人来了吗？再不开门，我砍了你的头！快开门！是，大人。不要跑，快上！
小心！快，加油去！上！快！快上！上！狮王进咱门了，我们上了！冲啊！来人呐！八月，听音为我他。阿爸，你要点什么？得胜了，我要放炮。对对，我们得胜了，击鼓，放炮。齐家溃吴城，虎符西南思勇将，儿媳母辈孝尤文。皇上，您老人家真是年越高而比例越雄健。奴才觉得，您老人家思虑之心太过，则伤龙体呀。老了，运笔转锋。棱角都圆了。皇上，福康安、福中堂到。哦，来得好快。叫他进来。诏。皇上有旨，福康安觐见。臣福康安见驾来迟。平身，赐座。谢皇上。一路风尘，辛苦了。臣分君忧，分内之事，不敢当辛苦二字。西南的情势如何呀？托圣上隆威，大局已定。隆威是虚。仗你军威是实啊，不敢当。臣封闻湘黔苗蛮为孽，黔州已失。臣虽无能，愿率军东下，打平苗蛮。朕正为此事焦虑。这些年你无一日不征战，本不忍再劳累你。无奈啊，
此次福中堂征战，我已保举你了。跟他？你懂什么？保他，像保皇上一样。哦，你没看见刚才写的诗吗？那是博头阁，七言藏头古诗。怎么讲？就是说，每句诗的头一个字，都藏着自己心里的意思。哦，这么说，每句字头是“康安虎儿”。嗯，看来皇上没忘旧情啊。旧情？福中堂是皇上的？咦，不许胡说，小心杀头。皇上这次把七省的陆营兵马交给微臣统领，臣便对于荡平苗蛮指日可待。骄兵必败，你要牢记啊。战皇上圣命。何林为辅，福宁为先锋，你看如何？何林乃骨梗之士，处事贵于辅，福宁也难当重任。哎，为帅者应知人善任呐。战皇上圣命。此乃朕随身之吉祥物，赐予你，定军护体吧。谢皇上恩德。看见了没有？那是福中堂生母的遗物。哦，还不快去！皇上，小臣愿鞍前马后为福中堂侍卫左右。你看如何？不敢。臣想星夜赶回军中，早日平定苗蛮，向皇上报捷。臣告退。皇上请宽心，福中堂此去定能凯旋而归。大爷如此，再额这你随福康安去吧，切记不得离其左右。这谢皇上恩德。慢点，慢点，快走。哎，大姐，不不，苗大嫂，我说这儿的女人怎么越来越厉害了？听李大哥，这个汉人在寨外鬼偷鬼闹的，让我和石嫂给抓来了。跪下。奸细。是个奸细吧？好好问问。我不是奸细，我真的不是奸细啊。把他松开。哼，说你是谁派来的。不说砍你冬瓜。我砍冬瓜？我说我是，不不，我不是奸细，我是戏子。不说实话，就像他。嘿，你到底说不说？慢着，我在路上碰到的人都说，苗疆义军善恶分明，抗暴扶良，没想到竟是这样。好吧，要杀就杀。请大哥快放开，我认识他。苗兄弟，女英雄是你们呢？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哎，别提了，我的戏班子散了，我正在找他们呢。哎，一路上我看见官府们招兵买马呢，还有四川也举旗抗清了，现在到处是战火四起呀。官府招兵买马，这很重要，听李廷义马上报告十王，火速探明情况。是，走。廖主玉，你给这位汉人兄弟安顿一下。跟我来吧，戏子先生。我是先生，我是先生，多谢了。哟，四姑在了好。
谁还有什么主意？快说呀！嗯，是吧？还是退出黔州为上？这可是血换来的。嗯，你们都哑了。乾隆老儿用10万大军兵分三路夹击我们，凤凰那边也势在必守。我想立刻回我的苏麻寨。就知道你的苏麻寨，没胆量。不错，苏麻寨是我的，可我不想为了一个守不住的黔州把它拼掉。其实破了我的苏麻寨，别说凤凰，黔州也必失，是吧？让天半仙回去也好，凤凰是关口，他那儿万万使不得的。既然这使不得那使不得，为什么又不同意守？嗯，天半兄弟，你们凤凰有乌超河做天险，你可在岸边石壁上修筑岩堡，千万不可只守苏麻姑寨呀。嗯，石王，让他走吧。嗯，你们既然尊我为王，为什么又不听号令？这黔州城真的守不住了？石王息怒，你来看，我们黔州府才是多大一块地方，你再看这五岭山又是多大的地方，福康安十几万军要是都挤到黔州来，这城圈里别说是人，就连蚂蚁也活不了。可是你要把他的十几万军往五岭山万山丛中这么一领，
他还不够我喂蚂蚁的呢，这就叫他有万兵，我有万山。吃了他的万兵，这血换来的江山不就保住了吗？狮王，我们不能老躲在山里，那叫什么起事啊？宁死也要守住黔州城。人不能白死，血不能白流啊，狮王。是啊，狮王。狮王，狮王，八月大哥说的有道理。这黔州危如累卵，万不可凭血气之勇。卵子，老子就是凭血气之勇打下的黔州。我要对得起死去的弟兄，打得下我就守得住。不听令的，要我怎么干自便。谁要是再劝我，狮王，押宝寨为黔州屏障，龙灯立刻返回，也算为狮王守城出力吧。告辞了。你为什么还不走？你既然决心已定，让廷礼和廷玉帮你一起守城吧。我不缺人。启禀大帅，苗兵已经调兵守城。阿爸，我又热了一遍，快吃吧。哎，你快去告诉你大哥二哥，带上人火速去帮你三宝叔，越快越好。不，你怎么不去啊？不是说不缺人吗？胡说！你三宝叔的心还是咱苗家的，你懂吗？快去。嗯，我懂了，阿爸。你先吃饭吧，我就去。别管我，你去吧。阿爸，你别不吃饭就走呀。怎么？哎，这些天你都瘦了，我心里着急。为了吃饭，我都等了你一天了。好，我吃了饭再走，行吧？真香啊！今天非把饭吃到这儿不可。前面打，打那个炮手。快点，快上！哎，
就让我死在这儿！苍天的，你不公平！！锦城，八月他们来了，他们可来了，怎么回事？石王呢？我是来接他去平陵的。八月大哥，石王有令，自今日起你就是苗王了。你胡扯！八月大哥，你看，石王已用探火令把楞登叔他们都请来了，这是给我的探火令。这不行，一次成败岂可论英雄？八月叔，石王命你接刀。不，不行，我不能接刀。龙东叔，您辈分最高，您说一句吧。八月，现在是群龙无首，接刀是给大家面子，也是给三宝面子。八月大哥，说实话，过去我曾有过自立为王的念头，可通过前州一仗，我明白了，咱苗家非你不可呀。你八月大哥，你就别难为大家了。这我千州城是石王领咱们打下来的，现在虽然失了，只要咱们同心同德，不难再克，此事不能换王。还是那句老话，为了咱苗家，赢了抬他上金銮殿，败了陪他同上断头台，谁再提换王，金刀不饶。八月大哥，那你就先砍了我吧。石王，这儿没有石王，只有吴王。三宝兄弟，你这是把我放在火上烤啊！你不称王，是把我往死路上逼。石王，别过来，谁过来我就死。我。天神在上，苍天哪！石王，你不能这样。我是三宝，从来不懂什么叫后悔，可这次我懂了。苍天哪，赐我死吧！等等，三宝兄弟，石王，八月我应下。天神在上，我吴八月与金刀同在。福中堂到，中堂大人到，中堂大人到，给中堂大人请安。两位大人免礼，请。大人请。此次前头大捷，多亏二位尽职啊！不敢，不敢。卑职受阻来迟，不过我也在路上抓了几个女苗匪，其中有狼木十五寨的寨主龙大贵的妹妹龙小柳，她不但能歌善舞，也还算个美人儿吧。老兄艳福不浅呢。何大人误会了，我是献给中堂大人的。带女苗匪
走走。果然有点韵味啊。大人请赏舞吧，给大人献舞。你要识抬举啊，来人呐，给他们盛装打扮，歌舞伺候，有不从者重刑。招，带下去。招，带下去。大人放心，我会制服他的。何大人，你看呢？这自然是份厚礼，不过我这儿也有一份礼想献给中堂大人，不知肯笑纳否？何大人美意，驸马焉有不受之礼呀、啊、最近苗逆新换了个王，名叫吴八月，这是我探到他的指令。官有万兵，我有万山，其来我去，其去我来。有点意思啊。中堂大人，这个吴八月可是位有志之士，今晚不会看跳舞吧？大人，这苗女歌舞也难得一见呐。中堂大人，卑职公务未了。何大人请便。呸，不知趣儿。你知趣吗？以无战机之罪，我还没有追问，要是知趣，今后就要戴罪立功。扎，禀大人，歌舞备齐。好，快进来，中堂大人请赏舞吧。快向中堂大人请安。妈，姑娘，带上你的人回去吧，告诉龙大贵，我看他是条汉子，所以不打郎母十五寨，可他也不要帮吴八月。好，带上人回去吧，走吧。扮成吴八月的人，站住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是奉吴王之命追杀麦克的。你胡说！谁是麦克？就是你！还有这儿，走，走，走，快走！五八。吴王，吴王，筹粮的队伍在罗木寨被客家寨主刘成龙劫了，亭里也受了伤。有这事？嗯。平陇和罗木从来是井水不犯河水的，恐怕是年成不好，大家都缺粮吧。那亭里呢？他没回来，只派了个报信的。备马，亭义他已经带人去了，走。住手！廷义，廷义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先杀了这几个客家佬。对，是杀了几个客家佬。咱们杀了。胡闹！父亲可是说过，他说过，谁敢欺负咱苗人，就跟他拼了。廷义，别管我。廷义，你不能这样。廷义，不能啊！廷义，给我后退！父亲。我不是你父亲，这我是苗王。父亲，孩儿，我从小我就告诉过你，弟兄们和邻居打架，我得先问人家的道理，你忘了？我这太危险了。
刘寨主请了，我刘成龙有礼了。汉人有句话，远亲不如近邻，你我应该和睦相处。我要是没带剑，你也和我和睦吗？还有句名言，君子之交唯信义也。你我要刀剑干什么？好，你既然讲信义，那么你儿子的人马踩坏了我的庄稼，就不该赔吗？子之错，父之过，况我身为苗王，我向刘寨主赔礼了。经理啊，你过来。踩坏刘寨主的庄稼是怎么回事？啊，那是粮食包没捆好，不是故意的。平时我要你军纪严明，可你自己找个人先打30鞭。父亲，哥哥不是故意的。再说他又受了伤，他不是故意，那么你呢？不问青红皂白，待人滋事。若不是刘寨主看你年幼无知，早替我教训你了。你哥哥有伤，你来代受。父亲，快去。吴王，这什么？给我打。我你过来，给重重的打。来吧，痛快点。父亲，打我吧。听李哥，你伤成这样子了，怎么难道要我动手吗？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吴王。别打了，我求你了。听爷，我刘成龙服了，粮食我如数归还您。刘寨主，去年受了灾，大家都缺粮，这粮食你就留着吧。只是清军一旦进山灭我苗寨不说，恐怕连你汉寨也要受滋扰。望刘寨主能助我连成一条防线。我刘成龙跑到这山窝子里来做客家，也是被官府逼的呀。以后我听你吴王的号令。好兄弟，刘寨主的事提醒我们应到各寨去看看，一处不到满盘皆输啊。对，看了这里今晚就去罗木寨。好。你看吧，又蓝又肿的。这个药很好用，擦上吧。听医，别恨我。忍着点，你别哭啊。快到罗木寨了吧？已经给龙大贵哥报信了，为什么不来接应啊？冷静。青玉，不要恋战，快走。对。
你们几个去那边，其余的跟我来。好，快，在这儿呢，快撤。多谢救命之恩，八爷大哥，还记得我吧？你是文英，我总算找到你了。快，这不是说话地方，快走。没想到世界走得这么糟。你过得好吗？孩子还不到一岁，我丈夫就被朝廷抓去杀了。孩子呢？也不知道还在不在人世。等打完了仗，我帮你去找找。顾不上这些了，知道你们起事了，我就急着赶来。想了个办法，我扮成汉人混进福康庵的大本营偷了这个，你看用得上吗？不准毒。文英，你帮了大忙了。那就请吴王号令吧。怎么，你也叫我吴王？是啊。为什么？只有你能担起这副担子，火速布阵吧。这就是你回来的原因。嗯。你笑什么？还说我呢，吃了半天都没夹住一口菜，老是空口吃白饭。真是的，自己空口吃饭都不知道。你说什么？说你空口吃白饭。空口吃白饭，有了。我让他空着口，白饭也吃不着。阿爸，你说什么呀？诸葛孔明用空城之计退敌，我就不能用空山计吞掉福康庵吗？空山计？对，空山计。我们要重兵守住燕子岭。十三宝，你和冷冬叔两个从两侧进军。嗯。文英和石柳凳，你们就潜伏在这儿，把清兵引进山谷。廷义，你过来。吴王，清军从黔中那边已经向我们天心山开过来了。吴王，号令吧。好，立刻出击。要切记，关有万兵，我有万山，其来我去，其去我来。吴王交给你和廷义哥的任务可是要紧的。嗯，要多多当心。我知道，死活事小，不能误事儿。嗯，你还要去找西班子的人吗？嗯，我不去了。真的吗？我，嗯，去你家，去求亲。哎呀，跟我你不反悔吧？
廷义，再险再难，也要完成号令。哎，我知道。我等你回来。死马壳！这寨子地形是很险要，你们能肯定吴八月在此守山吗？卑职已四下细查，无数脚印从黄瓜寨、押宝寨方向来此，沿途丢下大量糍粑壳，可见苗蛮聚重兵在此啊！中堂大人明鉴，此寨入虽不易，出则更难，故乃天赐我拒迁苗逆之地。大人。如无重兵，岂用名此大国？我不得不防。华将军，命你率强兵攻打头阵。扎，火速进军。击鼓，击鼓。报告大人，前面没有路，马队进不去。随我搜索前进，马队在此待命。中计了，吴大帅！十三宝率兵攻打我右侧，来势太猛。常山将军他请求增援呢。张仲明，你去命令常山将军，让他顶住两个时辰，然后再边打边撤。扎，请中堂大人速退，这里离我大军至少有二里之遥，实为险地。再哥啊。你虽然是大内御林军的高手，这两军阵前的事儿你就不大懂了。我若先撤，全军会不战自乱。大人，大人，乌冷灯来势太凶，李明安将军中弹身亡。这是要吃掉我呀？
李山呐，命你去指挥左路，也要顶住两个时辰。这，率领中军准备进攻，待本帅与他决战。大人，此为何意？笨蛋，这还看不出来？苗蛮用的是两面夹击，必然会正面进攻。我军要是后撤，必然是撅起屁股讨打嘛。不，我要迎上去，找他决战，吃掉吴八月。中堂大人，中堂大人，狠打！命令炮兵，快发炮！快发炮！快发炮！老傅看来，敌向北而言，发炮！为什么不发炮？为什么不发炮？大人，炮被灌了猪血，无法发炮啊！大人，前面已经没有路，马队进不去。什么？命令各部统统下马，跟我冲锋！上马！马月叔。大人，大人，咱们走吧。这儿，快撤！快撤！攻上去，快点，跟上！快跟上！哎，你们快走，快走！来吧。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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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哪儿啊？北日岩。我看看。
果然贝尔啊，果然贝尔、啊、大人啊，大人。娘，娘，是娘接我来了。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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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上，臣有辱圣命，不能再报效圣上了。大人，大人，冲上去！上！我们快撤吧！大人，快走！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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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能死啊！大哥，我。你伺候好父亲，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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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景玉呢？他在哪儿？孩子，死得很勇敢。二哥，二哥他，爹神呐，苗家人要活，要活呀！八月，八月，何林从黔州又调来重兵，杀过来了。让他们来吧，我要齐来我去。听令，立刻进兵黔州。八月，把孩子接上，同去黔州吧。他们在黄泉路上，也会高兴。败了，大败。臣愿再战，与臣以丝绸一策。讲，据臣查，苗人砍柴，为以山草为赋啊。臣以为以苗治苗。好，明日呈交六部金鸡记议。查，复看看他。臣有罪呀。臣虽舍命扑救，但腹中堂苗民善后六条，何林这一招很厉害，他又封官又还田，
闹得人心浮动。龙大贵、朗姆十五寨已经投降了，看来还会出麦克。王，麦克固然可杀，可这个闹法总有个了结呀。是，就是。大宋年间，梁山百一百单八将也曾闹得轰轰烈烈，可到后来，后来就是因为招安才败亡的。现在我们还是凭借着武陵山，他来我去，和他周旋。依我看，不能议和，宁可死。死是容易的，可是这数万苗民，岂是都愿死殉名节的？我，石上进领着高斗五十寨降了，还卖了天半兄弟。乌巢河、苏麻寨都让官兵占了。看来这天时地利人和于战不利了。吴王，我劝你再揣度时势，粟米粮方。我回去了，租马一时，押宝寨就更险了。龙等叔，押宝寨千万不能失啊！一旦忧险，别说黔州黄瓜平垄，整个苗家的基业就全都毁了。这个我心里很清楚，多保重了。老爸，我先走了。我没事，想陪陪你。我什么？我是吴老坤，我是吴老坤呢。岳父大人，大势已去，连十三宝的黄瓜寨都完了。乌八月他要是再不撤出黔州城，他就危险了。龙腾说，趁黔州还未失守，我们手中还有六十多个寨子，同何林讲讲价，不叫投降，算个两军议和，我们也不会失面子。这两天命令暗里已经走了不少人了。都谁走了？吴文举就走了，还带走了五十来人。那你们为什么不走？这么领着走，还不是给何林当菜了？还得您老出头，五品的官位是稳的。你们都闹个六品七品的，对吗？岳父大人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岳父，眼下您得为自己想想。你是别有所指。不好了，老官被官兵抓去了。怎么回事？说是自己人点的水。岳父，明人不做暗事，是我点的水，只要你一和，你儿子吃不了亏。哎呀，老鬼，折了儿子，打死了女婿，以后谁给我们烧纸啊？我打死这个孽畜，怎么对得起喝我血酒的弟兄，对得起苗家呀？叔，要是不一和，大病一到，押宝寨这六十多个寨子就鸡犬不得安宁了。龙灯叔，岳父，我是给你一合找个台阶儿，要说害人，抓老官还不如暗杀了你。不如我死了吧，让你们去为非作歹。龙灯叔，五百户。岳父，这是河中堂的信使总兵王天瑶，王大人。嗯，恭喜吴大人为朝中五品同知，这是河中堂的亲笔信，还有些薄礼。把这些东西拿走，我吴某起誓，义不在此，不在此。吴大人不必动怒。我王某敢进寨献官送礼，可见眼下是大势已去。吴大人还是为你儿子，也为保这押宝寨多多谋划吧。
龙灯叔要追牛问天。追牛问天？有什么好问的？一和就是当麦克。嗯，还问什么天呢？吴冷灯要是当麦克，我饶不了他。八月叔，您不能去，这太危险了。龙灯叔定有难处在于问天，身为苗王不能不去。吴王，吴王，探子来报，吴老官已被何林抓去。龙灯叔可能被逼议和做麦克，廷玉哥又去探呢。不，不会的，像龙灯叔这样的长辈岂能当麦克？你们不要乱猜疑。八月，当初我不听你的话，失了千州，现在你就听听大家的吧。是太危险了，不能去。大家的心思我明白，我去就是要和龙灯叔说明这个厉害，他再难再苦也不能忘了为起事死去的弟兄。押宝寨一事全盘皆输，也只有这一步棋了。我本想太平了，我们一起过几年，看来今世没缘分，等来世吧。我决定马上回平陇稳住人心。对，这事很要紧。你看到廷英，不要告诉他我去押宝寨的事。这孩子心太重，我担心。阿爸，阿爸，押宝寨情况不明，你千万不能去啊。廷义，你阿爸思虑了很久了，只有拉住龙灯叔，那样我们的战局才会有转机，要不连平陇都回不去了。要是拉不住，阿爸就回不来了。死又怎么样？只要有一线希望，就要去争。不能对不起祖先，对不起苗家亲人和死难的兄弟们。哥哥，保佑父亲。给吴王饯行，给吴王饯行。八月哥，我跟你去。不，好兄弟。吴王，我知道英雄的意志是不会变的，你吴八月的心是我们大家的。来，喝了这一碗吧。
你回来带我去打仗行吗？爷爷。放在酒里成了事，岳父他就回不了头了。那老关呢？哎，议和的事一成，老关就回来了。放心，这都说好了。一切都准备好了，就等吴王进寨了。吴王进寨喽！哦，上酒菜。好。吴王。哦，龙灯说，吴王，请。请跟我走吧。今日请吴王来是欲追牛问天，问我苗家今后当何去何从。龙灯说，咱们起事的时候不是已经问过天神了吗？咱苗家何去何从，天神已经指明了。八月，此一时彼一时，十里不同日，百里不同天，还是再问一次天吧。开始吧，追牛。好好好，这边请，这边请啊。龙灯说，只要有我们两个大寨撑着，何林是没有多少办法的。可是八月，人撑不过千亿呀。龙灯说，也许我为王违了天意，我想请你为王。难了。那么说，你有意要议和了？主意难定，所以才请你来追牛问天。就算给你个一官半职，你就不怕后世留骂名？我是怕，怕连后代都要绝了。龙灯说，咱们苗人就像天上的鸟，江海中的鱼，打不尽，捞不完，就看咱们自己能不能成龙，能不能化凤了。生死是小，名节是大，龙凤鱼虫，一念之差呀。八月兄弟，请喝酒。你也给我斟上。你急什么？我要先给八月兄弟敬杯酒。啊啊！毒酒，谁干的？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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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怎么样？阿爸，我不死。你不是说还要给我娶媳妇儿？你不该来呀！五八月大人，你是明理的，咱们议和吧。你可不要逼我杀人。嗯，去，滚那边去。怎么样啊？难道说你真的要看着他们一个一个的死去吗？弓箭手，准备！不哭，不怕，不哭，我们不怕，不哭。八月，我们不怕死，我们不怕死。乡亲们，八月与你们同在。拼了！拼了！跟他们拼了！杀！杀！拼了！永不落的太阳，快来吧！称的乾隆皇帝并未能将这场波及湘黔川鄂的苗民大起义镇压下去，便驾崩了。统帅何林也死在了军中。直到嘉庆十一年，这场持续了十二年之久的战争才告结束。乾家苗民起义失败，但是太阳永存，火种是不会灭的。中国历史上生存在这块土地上的人民，一直英勇地谱写着自强、自立、反压迫的战歌。